神奇印章精美饰品，透过文物对话古人，暴雨侵袭，洪水肆虐，考古发掘危机重重，探索发现即将播出2022考古进行时第二季江口明末战场遗址发掘记第七集。高纯度丙状金属，大量铅弹、箭足、明代机关炮、白子铳，江口水战愈演愈烈，张献忠、杨展交战的古战场中心近在眼前。巴蜀青铜器惊现江口，发掘现场迷雾重重。龟钮印章印文难辨，它的主人是谁？龙形印章形如玉佩，其主人是否为初唐诗人王勃之友？麒麟金印印文凤主，是何人以麟凤自比？透过印章穿越历史，考古人员如何与古人完成对话？晶莹剔透的红宝石，简约时尚的古代手镯，刻有文字的金戒指，江口水域记录了明末乱世怎样的颠沛人生？连日暴雨，江水上涨，江口围堰能否抵抗洪水的暴虐？清晨迷雾，队员出发，江口考古还会有怎样的惊喜出现？26铜钱，先把绳子的你查一下有没有，没得就全部去标签。备注什么？28是什么密集是吗？这个改一下，28改成密集分布位区。高纯度的军事原料，高科技冷热兵器，明末江口水战如火如荼，精美的纹饰，巴蜀青铜器。江口发掘揭开末代蜀王的失踪之谜，龟钮印章、龙形印章、麒麟金印，一枚枚形态各异的印章，它们的主人是谁？为何会集中出现在江口水域？晶莹剔透的宝石，时尚漂亮的手镯，刻有文字的戒指，一件件精美的饰品，它们背后有着怎样传奇的故事？洪水来临，江口围堰能否安然无恙？27号是银块，29号是银锭，23号银章花头。然后17银块，18银，23号是
叫银锭。对，然后银锭是花草是吧？上菜了，这是这。一大早，队员们正在收集小件文物，一个类似乌龟形状的东西引起了大家的注意。这上面是个乌龟，好像是。乌龟？为什么这边是空的？好像是可以穿起来。对呀、应该有一个那种，两边应该是不是都是？这边没有，它可能会有一个什么细的，方便携带。乌龟蹲在一只盒子上，盒子两侧似乎还有可以挂绳的穿孔，它到底是何物件？翻过底部，这竟然是一枚印章。印章上到底刻有什么？什么什么印？这个有点像一个信。队员们经过仔细辨认，后面两字可能是印信。但究竟是谁的印信，一时无法辨认。这个是印字，这个是印字，这个是印字，这个才认识九叠传吗？要查一下。我之前也跟一黑也是这个样子，但是他没有上过那个。你太快了吧？你把它印了，跟那个一模一样吗？诸多不同时代的印章为何会纷纷出现在江口水域，这一现象引起了队员们的关注。江口自古为水陆要冲重要码头，历代商旅云集，舟楫穿梭，难免会有遗物掉落江中，造成了不同时代的文物出现在考古现场。老头把树挖出来，哎，这种高。这个是不是配在身上的？像就挂着。挂的。对，人格。挂的，他不知道是不是玉还是什么，还是铜印，这个是什么？一枚圆形镂空的物件，上面有便于记挂的圆孔，难道这是一件铜佩？仔细查看，却发现它并没有如此简单。这儿应该是一个铜印，又有印的纹，但不知道材质，应该是铜制的。嗯，可能就随身携带那种公章、那个私章这些东西。古人有佩戴印的风尚，而将印章做得如此精美绝伦却并不多见。队员们查看这枚印章的外形和纹饰，更是吃了一惊。他们说这不是龙吧？这是蛇。那这是凤，这是鸟吧？这是凤吗？烧鸟吗？鸟吗？我发现是这什么？这样龙头，这样头，这不像龙啊！龙头上哪来的这种？是龙吗？就是龙嘛！你看这龙头嘛，龙头。那它头上这个须子，这不是吗？这不是这个这个须子，从头顶冒出来一根须子，这个是哪个？角嘛。龙是两个角的。它这是单面的嘛，这个相当于它不是立体的，没办法嘛。那这边我给你耳朵嘛，啊，对，嗯，然后一个角，两个嘛，一面一个嘛，一面一个啊，对，你这样看来反过来就是一个，然后正过来又是一个嘛。到底是龙还是凤？不知道啊，就现在就整体的这个是个龙嘛，啊，然后上面有个鸟啊，对，有个鸟，现在整张鸟纹嘛，而且对，印章设计精巧。龙的身体盘成一个圆形，龙尾卷曲向圆心，却并未闭合，两只龙角踏在龙尾上，与伸向圆心的龙尾形成三足鼎立之势。龙头的对面是一个小圆环，便于记挂携带，而印章的对面则是一只鸟。这枚神奇的龙形印章，它的主人是谁？为何又会出现在江口水域？队员们希望通过印纹来揭开谜底。
就是宇文司马。宇文司马。书下是什么？宇文司马，宇文。司马宇文。司马宇文。宇文司马，书下的人。我还想盖过的。司马和宇文皆为复姓，而司马又是一种官职。印章的主人到底是一位姓作宇文的司马大人，还是司马宇文的两姓联盟？为了继续寻找答案，队员开始查找相关的资料。司马家的人盖过的应该是司马宇文。司马宇文真的有啊？嗯，有这个人，真是这个河南司马宇文光惠城。看一下他是那个哪时候？司马宇文就是司马宇文。我看他是哪时候？对，因为这个章盖过来，他就在右了，就司马。那司马宇文是谁？去查吧。哟，贺来个吗？王博。什么呀？关于这位名叫宇文纯的司马大人的记载，竟然出自初唐诗人王勃之手。但龙形印章的主人究竟是不是益州夫子庙碑里记载的司马宇文公？队员们不敢妄下结论，要想得知真相，仍需要进一步研究来证实。岷江的滔滔江水流淌了亿万年，遗址区还埋藏着多少不为人知的故事，等待着队员们去发掘，这让大家对今后的发掘充满了期待。一件金灿灿的文物出现在发掘现场。摄影组将文物带回了帐篷，队员们决定仔细研究一番。哦，今天是多少个印呢？70道好像是。金的。啊，金的印。一枚小小的麒麟金印，看似小巧却很别致，而且着实有些分量。那个钮还是挺精美的，是应该篆书的，然后是上面有点像那个躺字哈，有一躺的那个躺，就两个字应该是。嗯，什么躺？还是这种感觉，好像跟我们之前见过的那些去年的蜀世珠宝之类的那种印不太一样。要了解印章的归属，首先要确定印面上的文字。麒麟金印上虽然只有两个字，却跟之前大家见过的篆书不太相同，印文难以辨认，上面究竟写了什么？有一点偏象形，篆书就是篆书，就是有点像死印，不太像，嗯，不太像那种官印啊之类的。可以查一下，就是觉得上面这个感觉像一个仙鹤，有没有？哦，有一点那种艺术字的感觉，小篆嘛。嗯，而且我这个感觉好像一只仙鹤。这个躺字应该是没问题的，像不像？像，是吧？可以看不是个名字，也不是个封号，可能就给自己的一个什么谨言，也有可能。
队员们纠结了许久的困惑，领队刘志岩最终给出了正确答案。上面那两个字我们是能认出来，叫这个凤主，但这两个字代表了什么，寓意还是一个人的这个名号，这种可能性都存在，这个还是需要这个进一步去研究，这个可能又会有一个比较准确的一个答案吧。麒麟和凤凰都是古人对人才的比喻，麒麟精英的主人以麟凤自比，或许也是一位文人骚客，但以黄金制印必定家资殷实。而在江口考古现场，队员们发掘更多的是一些普普通通的印章，想的有点像鹿啊，鹿旋吗？还是扶着它走？鹿旋，这字有点像弓，它印过来应该反过去吗？对啊，鹿旋旋都死翘翘。一枚小小的印章，并没有印钮，就只是一枚印章。队员们便试着解读上面的印文。缩小这样。小的印章。有哦不，是不是心哦？你看是不是心？星官还是啥子星啥子？你看，上面已经能写我，我去肯定是要去。这个你要注意，不要把那个我就直接把它拿在手里面，待会儿拍照的时候，这里干嘛？有字上面，100%的印章，这个是的。而另一枚印章则更小。什么字？这个暂时不能看清，因为上面有很多凝结物。印章虽小，但却是一个个生命存在过的印记。亲手触摸，细心解读，队员们透过文物，一次次完成与古人的对话。龟母印章印文字迹难辨，其主人身份成谜。做菜跟一开始一样，但是他没有上过这个。龙形印章精美绝伦。英文解读司马语文，其主人或许与唐代诗人王勃有关。司马语文，贺兰的王勃。麒麟精印，麒麟造型活泼，考古队员解读印文，篆文难以辨识。觉得上面这个感觉像一个仙鹤，有没有？哦，有一点那种艺术字的感觉。草篆吗？领队给出最终答案。上面那两个字我们是能认出来，叫这个凤主，以麟凤自比，其主人或许自命不凡。印章背后留存生命印记，考古队员如何完成与古人的对话？这时发现的一枚金簪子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出它的保存条件是非常良好的，除了在这个上面的饰品的底部，还有这个簪子的底部是有一些腐蚀，但是我们可以很准确地判断出它的材质是金质。一枚金簪，保存较为完好，在它的背后又有着怎样的故事呢？上面的花纹也是非常清晰的，可以看出，除了就是这一部分可能有一部分的挤压，然后目前不好推断它是属于哪一个年代的，它有可能是属于当时的一个富商家庭。重点来讲就是它的工艺是非常高的，当时的社会生产已经是非常成熟的一个阶段。很像一个龙的样子，那就超级萌，很小的。然后它应该是个插件，因为这边有一个孔，可能是插在哪个地方的，猜测了。看着这条萌萌的小龙，队员们想象着它背后的主人，是否也一样的古怪精灵？饰品上面的宝石一类的东西吧，就是那种红色然后透亮的，然后它的
行字看，感觉有一些那个切割打磨的痕迹，它的那个侧边。晶莹透亮，红得娇艳欲滴，这颗红宝石立刻吸引了队员们的目光。以前有发现在金银饰上面它的会镶嵌有宝石，但是没有单独发现过这种，然后那种簪子，比如说像这种花蕾簪，它的那个上面也会有镶嵌珍珠呀宝石，但是都是跟器物是在一起的，这样单独出现的情况还第一次看见。这是否说明原本镶嵌有红宝石的首饰就在附近？与红宝石有关的首饰并未发现，一枚金手镯却让队员们惊叹不已。奥斯汀好好看，我觉得真的好，我觉得这个现代我们戴都不会过气。这是一枚怎样的古代手镯，竟让队员们觉得至今仍不过时？但是这个得我这么小的手吧？可以，我这个也很小，它是可以开的啊。它就可以开口的，对，这个画好好看。他把它拉开就 OK 了。也是。两个刻有简单纹饰的断口交叠，手镯外侧留有一道浅浅的凹槽。透过纹路，队员们感受着跨越时空的简约之美。这几日，仿佛打开了百宝箱。大量的首饰不断涌现，漂亮的金戒指，挤压变形的金戒指，保存完好的金戒指，金戒指很多，而且大多保存完好，尤其是这一枚。出土的时候，这个颜色各方面都保存得比较好，然后光泽什么的也非常好。这个戒指里面有三个字。这个应该就是当时的一个典型的民间的金饰，前两个是饰从，后面一个字还需要再辨认一下，而且这个字不是刻上去的，是某种工艺或者制作的时候点上去的，然后这些点构成的几个字。考古就是透物见人，此时对话古人，队员们充满遐想，文物背后有着怎样精彩的故事？你们拿瓢来冲一下。发掘继续，一个奇特的小人出现。不是佛像，那是什么？你说，还那还神神半夜没找到，肯定怪他。就是，好了，人家本来就是这个啊，应该就是这个。你看，底下还挺亮。是莲花这里。底下那是莲花。有点像道家的，这是莲花。这个东西还挺神奇。这半身小人手持莲花。头顶两个发髻，确实像一名道童。他应该是个这么高的一个坐像，有可能是蹲，因为这里有可能是说有可能是蹲心，蹲心这里蹲一般就这么大的。而且你要是蹲的话，那个流放哪呀？有点像蹲，这个莲花有可能是蹲心的出口花。如果是道家的莲花童子灯，莲花就是蹲心出口。那么灯油又放在何处？它的下半身哪里去了？这种灯又有什么用途呢？江口出水文物第一次与道教发生了联系，而残缺不全的文物往往带给队员们无尽的想象空间。对啊，就灼烧的痕迹啊，就看烧化了吧。你看那这儿不是还，我看这儿好像还支错了，不知道是烧化
然后遇水冷缺了就倒了。队员们发现这一件文物似乎也和道教有关。这是不是那个八卦砖？那是八卦砖。啊，是八卦上面。是那几个字吗？啊，对啊，你看这是函卦、对卦、坤卦。金碗吗？金碗吗？有可能是一个杯子之类的金杯，因为它里面也是比较光滑的，但因为它烧的确实烧毁的比较严重，所以具体的还得再去做这个对比研究，才知道它具体的一个器型什么东西。金杯还是金碗，亦或两者都不是，但它上面的八卦造型却已隐隐透露出神秘的气息。而一只真正的金杯随即被发现，这应该是有耳的，它是有耳的，它的耳掉下来了，它是一个有耳的杯，很明显，你看它的耳掉下来了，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小杯是吧，搞不好是婴儿吃饭的，它是有耳的，耳是什么款式的不知道，有耳金杯小耳朵。在江口出水的杯、碗以及帽顶等中空的器物都被压成了扁平状，这可能是当年张献忠为了便于携带人为挤压所致，而压成一团的金银器再难看见其原本的精美。为了让世人再见其原貌，考古队经慎重考虑拿出部分同类型的器物进行了修复。经过技术人员的修复，文物焕然一新，一件件完整的艺术品展现在世人面前。完好的金簪，萌萌的小龙，出水饰品难以计数，晶莹透亮的红宝石疑为从某一件首饰上脱落，数百年前的金手镯令考古人员惊叹，简约之美穿越时空，时尚仍不过时。保存如新的金戒指点刻文字，应该就是当时的一个典型的民间的金饰。透过文物，队员们感受文物背后的传奇故事，以及明末乱世的颠沛流离。手持莲花，头顶发髻，童子铜像引人注目。如果是莲花童子灯，江口文物第一次与道教文化产生联系。压扁的金杯，杯耳遗失，中空文物大都惨遭厄运，文物修复惊艳世人。有多少个？有三十个大的。而对于江口考古发掘来说，出水最多的文物还是银锭。又来了几个大的，帮我数一下啊。还有取出两个有字的，然后一个放这里边。行吧，那就是二四六七个。七个五字的，一二三四五六七。
然后拿那个我们一起等一下。38个，就是现在车最靠近靠近威严的那一个，就测一下那个地方是 A5 还是 A6。多点黑，所以说必须要塞完。今天这次聊必须要干完。你拿个啥？你拿个桶去。出现大量营地，考古人员都忙着清洗和登记。现场负责人却看似非常着急，是什么原因让他如此紧张？因为天气预报，一场大雨即将来临。下雪吗？他就提出一个哈，让自己和那个工人先注意安全，把你们有些遗失的工具先捡好，风也有点大，注意安全哈。每年发掘，考古队都会面临雨水的纷扰，而让人没有想到的是，2022年春季的雨来得如此猛烈，暴雨一下就是4天4夜，考古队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两边有一个压力差，你这边也根本没水，压力小，它那个水就一直往这边渗，然后越渗越大。哪来这么大水？我今天突然大的。连续下雨导致了上游水库的泄洪，江水流量一夜之间暴涨，大型筛基也全部淹没在了水里，发掘区一片汪洋。暴雨导致本来工期紧张的发掘工作不得不停止，与洪水斗争是考古队每年面临的难题。暴涨的江水已经把围堰底部的沙石掏空，一条条裂口不断向围堰内蔓延，情况十分危急。现场负责人找人一车车加固围堰，但江水何时回落，围堰能否承受住洪水的冲击？这边的情况更为严重，处在两江交汇口的位置，直接让大量洪水渗透进了围堰里，发掘区全部被水淹没。期间尽量还是就不要那个人工发掘了。那个人工发掘的话，我新挖出来那条路要肯定是要人工清的嘛。那就是说，何老师，如果那边水抽出来，那就先往我那儿。我在想这个期间能不能那个挖中间那一块。哦，被这个整个这个全部这个淹掉了啊，这是我们在之前几年都没有这个遇到过的。那几天呢，我觉得大家的这个就是下面这样的一个这个负责人，他们的内心是很惊慌的。然后他跟我报了一个数据，是这个650啊，就650个流量。然后我们当时这个围堰呢是按照这个750个流量这个设计的，就保证这个在750个流量这样的一个这个前提下，这个围堰是安全的。这样的话大概我们就还有100个流量这样的一个这个富余。然后我就把这样的一个数据啊，这个告诉了我的这个各个分区的负责人啊，他们感觉这个一颗心落了地。
沙袋，然后相当于在里面再做了一个小的一个围堰，就是将那个水全部集中到一个区域，然后再从那个背沟往外流。堵漏和抽水是历年来解决江口围堰洪水危机的唯一办法。把沟里围的，这问题哪个？设计把封了，把沟里夹死。箱里面把夹死。夹死了，沟里夹死了，抽水就有用。就是把那个两个缺口给堵住呀，重新给围起来呀。那个有个池塘的那个地方，它爆了的那个地方。现在用什么？就是用沙子，沙石。用对，沙压石，暂时给堵上。是水漏水的问题解决。又经过两天的抽水，围堰内的水抽干，终于可以发掘了。这天一大早却起了大雾。一大早，摄影组就钻进了浓雾，看来又有文物出现了。黄梅县是哪儿了？黄梅县，是四川的吗？不是吧？我不知道，没听过。兴化仙游黄梅，什么真玩万历哦？对，万历是能看到的，万历是能看到。这一天出水的文物，除了黄梅县50两大银锭，还有一些铜钱和大量银饼。一枚枚出水的印章，它们的主人是谁？一件件精美的饰品，埋藏着多少不为人知的往事？一锄头下去，为何会有1000枚铜钱？奇货可居的大顺通宝，为何会多如白菜？一枚西王赏弓，竟然像刚刚铸成一样崭新？跪卧洞里，到底是哪一位上古神兽？千年古镇迷雾江口。考古人员如何透过文物破解谜题？2022江口明末战场遗址考古发掘仍在继续。